艾欣雅跟 MP 魔幻力量主唱 Gaga 去年传出绯闻，但男女态度呢，双方都一致说没有这件事。但事隔一年之后，现在却流出亲密自拍影片，而在片中男方是不顾女生哦，艾欣雅拒绝拍摄的要求，故意在结尾还掀裙子让女方大走光。现在影片外流，也让经纪公司气得要追究法律责任。2013年六月底，担任 MP 魔幻力量演唱会嘉宾，艾欣雅跟主唱之一的 Gaga 手牵手深情合唱，似乎也开启了两人的一段情。是宅男女神艾欣雅。因为在演唱会上被要求双主唱选择一个，艾欣雅选择的 Gaga 甚至传出两人互有好感，热恋交往。我喜欢那种自己认识到，然后有种浪漫的那种。认识的情境，曾经不会演喜欢，从朋友变成情人的感觉，但就连绯闻男主角Gaga谈到这段情，也是简短几句话带过。应该是四个月了，四个多月，就还蛮欣赏他这样子。对，那当然如果就是有机会，当然就是。对于这段情，两人都不松口，否认到底。但随着影片意外曝光，无疑直接被打脸。但 Gaga 最后无预警掀起艾欣雅的裙子，让她不小心走光，这举动让 Gaga 惹来不少批评。有人说她一点也不尊重女性，还有人说她交往一个月就掀人裙子，应该也不是什么个好咖，痛骂她破坏团体形象。Gaga 目前在法国工作，他紧急发出声明表示，对不起，我错了，我知道我这辈子早就没资格跟这个好女孩有任何往来。对于无辜被牵扯的艾欣雅跟团员们，请接受我再一次致上我无法弥补的最深歉意。而艾欣雅的经纪人也坦诚，两人确实交往过，并且痛批 Gaga 很下流，会查出是谁恶意流出，将会提告，要捍卫女生的名誉。如今这影片外流，也让一年前不愿承认的一段情公开摊在阳光下。记者台北总报道。